10年前的今天，国产大型运输机运20首飞成功，国产飞机的起飞重量从60吨一步跨越至200吨级。10年间，鲲鹏展翅，奋飞万里。新年伊始，中部战区空军航空兵某团多架运20运输机、运油20加油机，按照紧急出动程序，开展多机小间隔、大规模跨区飞行训练。今天的我与国家一起前行，让我们走进驾驭鲲鹏的飞行员们，也一起见证鲲鹏的成长。这里是空军某机场，在我身后，运油20飞机正在起飞，进行新年度的首次开飞训练。战略投射能力是衡量一个国家国防实力和快速反应能力的重要标志。运20就是实现快速远程战略投送的核心装备。作为我国已经服役的最大运输机，运20航程远、载重大、速度快，官方代号鲲鹏。鲲鹏不仅仅比以往我军的运输机更大，这个大块头还有大智慧。之前飞过运7、运8等序列运输机。这个以往的运8飞机是纯机械式操纵，而我们这个运20飞机，采用了这个全新的电传系统，操纵负荷，大大的降低，能更精确、更精准的定位到每个操纵位置，解放了这个飞行员更大的精力，去完成这个作战预想和执行作战任务。性能更优异，操作更轻松。作为这个大家伙的操控者，虽然不像歼击机一样可以空中拼刺刀，但运20飞行员们面临的困难和挑战一点也不少。我清晰地记着，有一次我们执行国外任务，在空中有外军飞机抵近伴飞侦察，在海面上有敌军的舰艇雷达照射，我们按照既定的计划完成了飞行任务。目前运20的航迹已经遍布亚、非、欧、大洋洲，展现了大国使命和大国担当。每一次飞行陌生航线，对飞行员们都是一次未知的挑战。2022年1月，汤加王国洪阿哈帕伊岛的海底火山突然喷发，运20机队载着救援物资，克服南太平洋上空强对流天气影响，将中国人民的深情厚谊速递到汤加。特别是在夜间的时候，这个南太平洋上空天气瞬息多变，就是有雷暴、危险天气。虽然我们走之前会有这个详细的预报，但是它这个天气变化实在太快，考验这个整个机组的决策能力以及把握能力。在这个整条航线上，可供这个大型机备降的机场特别少，基本上它这种旅游的岛比较多，都是短窄跑道。如果一旦发生特殊情况的话，这个后果是难以想象的。不仅要对抗风雨雷暴，还要面对机场的复杂情况。运20机队抵达汤加时，机场边上的草地还浮着厚厚一层火山灰。机场边上的草地里面，你可以清晰可见上面这个浮了厚厚的一层这种火山灰。这个火山灰实际上对这个飞行的影响是特别大的。火山灰在我玻璃上如果摩擦产生那种叫圣埃尔摩斯之火，就是那种火花，它会像砂纸一样这个打磨你的机体，然后通过降温以后又会附着在你的发动机上，可能就会引发你的发动机停车。当时落地以后吧，我们能清晰地听到当地的华人华侨在唱着歌唱祖国。我们在驾驶舱里面能清晰地听到那种感觉的话，你心里就听了之后感觉这个特别自豪，觉得做这种事情你再累的话，再多的危险也是值得的。动摇左侧坠机，加油2洞洞。动摇可以左侧坠机，加油2洞洞。2022年的中国航展上，在运20平台上衍生出的运油20首次与公众见面。列装运油20对空军的作战能力有很大的提升。新机型对于飞行员们来说，也就意味着新挑战。
在第14届中国航展上，运120首次公开进行了飞行表演。加油机被誉为空中力量倍增器，通俗一点说，就是把加油站搬到了空中。在空中，两架飞机的高度、速度都要达到几乎一致。如果这个某一方飞行员出现操纵偏差，就会对这个加油造成比较大的危险。运220作为大型特种机的载机平台，未来或将衍生出更多机型，而运220的航迹也必定会更多更远。鲲鹏的宏大寄托着历代中国人志存高远、图强变强的志向。用它给我国空军最大的运输机运20来命名，使今天的中国人在用一种硬核的方式表达浪漫。当然，这样的硬核浪漫还有很多，像探月的玉兔、遨游的天宫、飞天的神舟，还有领航的北斗等等。浪漫的文化自信背后，是我们今天的科技硬实力。几十年来，我们坚持在科技发展上自立自强，攻克一个又一个难关，攀上一个又一个高峰，把古人的想象力不断变成现实。我们坚持走好适合自己的路，一步一个脚印，向着梦想前行。这样的中国式硬核浪漫，也将9万里风鹏正举。